看看新闻网。说不出的情感请大声唱出来。各位好，这里是由著名柔顺品牌飘柔独家冠名播出的飘柔我心畅想，我是林海。如果此时此刻您正在收看我们的节目的话呢，我们欢迎各位朋友呢登录腾讯微博和新浪微博和我们进行实时的微博互动，当然也可以登录的是土豆奇异优酷还有我们的 PP Live 来搜索我们以往的精彩的视频的片段。那今天节目呢要为大家来介绍一位很特别的观众。 Hello， 叫什么名字？叫袁一佳。袁一佳今天多大了？8个月。哎呦好可爱呀、啊、一佳你有什么要问你妈妈？来你现在可以问。OK 啊、你有没有想到过说将来有一天女儿其实会长大，也许长大出国留学，她可能在生活在别的国度的话，你会飞过去看她吗？会的会的。那如果她生了孩子，她跟你说妈妈我要你照顾，你会飞过去照顾她吗？会的。所以哈、啊、妈妈的这个爱啊真的很无私的爱。那我们今天有一首歌送给妈妈的，我们来看看下面这首歌。你们来，我们欢迎演唱者和聆听者一起到舞台上来，欢迎张琳。妈妈爸爸请一起来，来来来爸爸来来来，先跟我们讲一下为什么特别要唱一首歌给妈妈。好像跟妈妈太熟了，那平时就是有很多感谢啊，然后很多感激都从来没有跟妈妈讲过，因为我工作很忙，就每天下班很晚，就是9、10点钟到家，那家里面的所有的事情带孩子就别说了，因为带孩子很累，那包括那个买菜煮饭清洁卫生都是我妈妈来做，所以我觉得有非常非常多的感谢想告诉我妈妈。妈妈您好，爸爸好，听完女儿的歌有些什么样的心里话？我很感动，因为女儿从小
到现在他都一直很乖很听话，还对我们很孝顺。我们的编导在告诉我这个故事的时候啊，给你们二位老人家起了个名字叫候鸟爸妈，能给我解释一下吗？是这样子，就是说因为特别像我们这样的家庭，然后我们老家也不是上海的，是四川的。我们家现在有一个不成文的规定，一年就是由我丈夫的父母飞来一次，然后今年是由我的父母飞来一次，轮流来照顾你。对对对。其实他们在上海的话，找一个阿姨也可以把家里面的工作带掉一点，为什么你们不放心还要自己飞过来？前段时间嘛，请了一个阿姨在做家政，但是啊，她做两个小时，一个小时就会走，算了吧，我就自己来吧，自己辛苦一点就可以了。从这个故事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啊，真的，这个天底下的父母对于自己子女的那种无私的奉献啊，我特别喜欢你这个歌词当中的最后一首歌，30年了，应该换你来照顾妈妈，好吗？没问题。妈妈，谢谢你，我爱你们。